欢迎来到今天的阿牛故事会。今生你能听说地藏经，听闻地藏菩萨的圣号，都是过去发过愿的，所以点开这支视频本身就是一种缘分。你先别急着觉得这实在是太扯，今天这期节目咱们就一次性讲明白地藏经为何会有这么神奇的感应力，这背后又有着怎样的科学依据。地藏经全称地藏菩萨本愿经，是一本大乘佛教经典本。愿是一切菩萨之根本大愿的意思。全经总共17035个字，分为13品，整体内容是释迦牟尼佛在欲界的第二重天，也就是忉利天宫为其母。七摩耶夫人说法的故事，不管你是不是佛教信徒，相信你都听说过这样一句话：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这句话是源自地藏菩萨本愿经，不过并不是经书中的原文，而是对经书中的中心思想地藏菩萨发下的宏大誓愿地狱不空，誓不成佛，众生度尽方正菩提的总结。之前我们曾经讲过，助你摆脱焦虑，从苦难中解脱出来的《金刚经》，如果非要挑出一本比《金刚经》还要神奇的佛经的话，那我首推《地藏经》。有人说，《地藏经》是造物主在地球 online 游戏中留下的唯一通关外挂，只要诵读此经或者复诵地藏菩萨的圣号，就能够消除业障。心想事成，诵读地藏经达到一定的次数，在你的余生，地藏菩萨掌管的幽冥众生都会为你保驾护航，让你无病无灾，幸福喜乐。在之前的视频中，我们已经讲过很多次了。佛教的创始人释迦牟尼佛原名悉达多乔达摩，是古印度迦毗罗卫国的王子，其生母摩耶夫人生下他7天之后，便没有任何病苦的征兆，突然辞世了。摩耶夫人死后升入了忉利天，而忉利天是欲界6欲天的第二重天。佛教将宇宙划分为了欲界、色界和无色界3界，其中欲界是地狱、恶鬼、畜生人、阿修罗、天人6道众生杂居的地方。人、阿修罗、天人为3善道，地狱、恶鬼、畜生则为3。恶道欲界从下往上依次可以分为地狱、人间和6欲天3个空间。地狱是恶鬼道的居所，人间则是人道、畜生道、恶鬼道的杂居之地，而6欲天是天人道的居所。阿修罗道则居住在欲界中的佛教神山须弥山的北侧大海之下。佛教观里，须弥山是宇宙的中心，也是连接天界和人间的轴心。天人道的居所之所以叫做6欲天，是因为这里又分为了6重天。第一重天，也就是6重天的最底层是4天王天，它位于须弥山的山腰处，6欲天的第二重天，也就是佛陀生母摩耶夫人所在的地方。忉利天位于须弥山的山顶，这里又被称为33天。不过这里并不是说忉利天又分为了33层啊，而是说这里东西南北各有8天4，8共32，而忉利天就处于东西南北的中间，所以叫做33天。忉利天里的天人平均寿命有1000岁，而人间的100年，只等于这里的一天道。利天之上，也就是须弥山的上空，还有夜摩天都、率天、化乐天和他化自在天4重天欲界中的6道众生，皆有色身，也就是有物理上的身体，也有饮食男女之欲望。天人道也不例外，他们接受轮回之苦。虽然天人道的寿命长，福报高，但是寿命终结，福报结束之后，仍然会堕入轮回。不过天层越高的天人欲念就比较低，寿命也比较长。比如说4天王天中天人的寿命是500岁，而忉利天中天人的寿命是1000岁。到了他化自在天，天人的寿命就达到了16000岁。整个欲界之上是色界，这里分为18重天。这里居住的天人已经脱离了男女情事的欲望，但是仍然有物理的色身，所以被称为色界。色界天之上是无色界天，分为4重天，在这里没有任何形质的东西，只有纯粹的精神和意识的存在。欲界的6欲天以及其上的色界天、无色界
天一共28层，因此佛教的天界也被称为28重天地藏经。诞生于释迦牟尼佛在倒立天宫为其生母讲经之时，其内容是对地藏菩萨的功德和修行事迹的赞叹。开篇第一品就说十方世界诸佛菩萨以及所有各类众生，一听说释迦牟尼佛要为其母亲说法了，都聚集到了兜率天宫。释迦牟尼佛问身边的文殊菩萨说，你看聚集到这里的众生有天龙鬼神，来自此世界的他世界的此国土的他国土的，你知道有多少数吗？文殊菩萨则回答说，世尊就算以我所获得的神通力量，花上1000大劫这么长的时间来测算，也还是不能将这些众生数完的。接着佛陀又告诉文殊菩萨说，这些众生都是久远以来已经被地藏菩萨度脱的，正在被地藏菩萨度脱的，以及未来将被地藏菩萨度脱的。佛陀开篇讲的这句话非常的重要，它包括了过去、现在、未来所有的时空，也就是说你我都在这众生之中。这点我们后面会展开来再细说。在地藏经的最后一品中，释迦牟尼佛又郑重地说到，地藏，我把今后一切世界一切众生都托付给你了，在未来的救世主弥勒佛成佛之前，你要以你的神通智慧力量使众生都得到解脱，永远脱离种种苦难。在弥勒佛出世时通通受戒。要理解这段话的意思，就要先了解佛教著名的末世预言。根据《佛说法灭尽经》的记载，释迦牟尼佛在灭度前曾经预言说，自己创立的佛法真道会逐渐的衰退，届时魔道会日益猖狂，混入佛门，搅乱正法。他们披着袈裟，却贪恋世俗的享乐、饮酒、吃肉、杀生，贪昧无恶不作，没有一点的慈悲之心。人类的寿命也会越来越短。由于过度的放纵淫欲，人类失掉了大量精气而短命，很多人40岁就白了头。这时期被称为末法时代，而我们如今都生活在这一时代。这般经历了数千万年之后，弥勒佛降临世间，届时天下安定太平，毒气消除，五谷丰登，人高8丈，寿命全都达到了84000岁。可能有人会问了，那弥勒佛降世之前呢，众生该怎么办呢？难道只能在苦海中苦苦挣扎吗？所以说地藏经的最后一品佛陀才说了那样一段话，将众生都托付给了地藏菩萨。因此地藏经也被视为是释迦牟尼佛在入灭前的托孤嘱咐经。那么地藏菩萨究竟是谁呢？他有着怎样的修行经历，才能让释迦牟尼佛把所有的众生都放心托付给他呢？地藏经的第一品和第4品分别记录了地藏菩萨的2次前世，这2次前世都是女性，分别是婆罗门女和光目女。婆罗门女的故事发生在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相法时期，那是极其遥远无法计算的。过去那个时代的佛陀是觉华定自在王如来，而不是释迦牟尼。所谓相法是佛教上的一种术语，指的是佛灭度之后，佛教教义依然存在，但真正证悟果位的人数减少，佛法衰微的时期，是佛法在人间传承的第2阶段，介于正法时期和末法时期。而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相法时期呢，印度一户高种姓人家诞生了一位福泽深厚的婆罗门女，不管她去到哪里做什么，都有诸天神的护佑。但是婆罗门女的母亲却不信因果，毁谤三宝。婆罗门女曾经屡次劝诫过自己的母亲，希望她能恭敬三宝，拜佛忏悔，但是母亲却拒绝这么做。后来母亲死后就堕入了无间地狱。无间地狱是地狱道中最可怕的存在，没有之一。有人说无间地狱是18层地狱中的最后一层。地藏经第3品中是这么描述无间地狱的，说绵延18000里，狱墙高1000里，整个地狱里上上下下全都着着大火，里面的刑具也都烧得通红，什么喷着火的铁蛇铁狗在狱墙的边缘来回奔跑去驱赶那些想要爬出狱城去的罪人。而之所以被称为无间地狱，还有5个方面的意义。第一，时间无间，日夜受罪，没有间歇。第二，身形无间，身形会布满整个
空间没有间隙，这样身体的各处都会受到果报和折磨。第三苦是五间各种各样的刑具，铁网、铁蛇、铁驴、铁马、热铁、胶身、鸡吞、铁丸，可因铁之苦楚不断。四业往无间，无论是男女老幼，身份是贵是贱，都要一同受到此果报。第五，念念无间，从堕入无间地狱开始到果报结束，想求一念喘息的机会都不得此。为无间婆罗门女知道母亲在世时做恶业，一定会堕入恶道，于是变卖家宅，四处广结善缘，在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的佛像前大兴供养。一天，婆罗门女在寺中的佛像前啜泣良久，空中突然就传来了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的声音，说道：圣女莫要再如此哭泣哀伤了，我来告诉你，你的母亲究竟投生何处了。觉华定自在王如来让婆罗门女供养完毕之后，返回家中，端身正坐，念她的名号，就能感应到母亲的去处了。婆罗门女照做了，翻坐一日一夜之后，婆罗门女忽然发现自己来到了一处可怕的海边，海水翻涌沸腾，众多铁身恶兽在海面上东西追逐，成千上万的男子女人在海中冒出头来，然后瞬间就被这些铁生恶兽争相给吃掉了，场面之触目惊心，让婆罗门女不敢久视。此时掌管此地的无毒鬼王出面相迎，婆罗门女问无毒鬼王：这是哪里？无毒鬼王说：此处是大铁围山西面的第一重海。婆罗门女又问我：听说地狱就在大铁围山之内，这是真的吗？无毒鬼王说：所有的地狱都在大铁围山里边，其中大地狱有18所次一等的，有500所再次一等的，有成千上万，不计其数，名称也都不一样。婆罗门女刚才看到汹涌沸腾的海水，只是千百种地狱中的一种，他非常担心母亲的处境，又问无毒鬼王说：知不知道母亲投生到了何处？鬼王告知婆罗门女说：虽然你母亲生前不信因果，毁谤三宝，但承蒙你的孝心为妻。公修福如今他已经脱离了地狱的苦报，升至天界了，而且不仅他升至了天界，其他在无间地狱受苦之人也都一起离苦得乐，超升天界了。说完这些话之后，鬼王就合掌消失了。顷刻之间，婆罗门女有如是大梦初醒，深有体悟，于是便在觉华定自在王如来的佛像前发下誓愿，说从今往后要尽一切的可能，为所有罪苦众生广设种种方便，令他们都离苦得乐，皆获解脱。讲完婆罗门女的故事之后，释迦牟尼就对身边的文殊菩萨说道：婆罗门女其实就是藏菩萨的前身，而地藏菩萨的另一个前身是光目女。光目女的故事与婆罗门女的故事十分相似，也是发生在极其遥远无法计算的过去。这次是清净莲华目如来相法时期，一个叫光目的女子拿着很多食物供养了一位罗汉，罗汉就跟他说：你发愿来供养我，的确是会得到大福报的，但是你究竟想求些什么呢？宫女就回答说：我母亲亡故不久，我想做些功德来超度，她也想知道她究竟投身到什么地方去了。罗汉非常怜悯光目的一片孝心，就入定观想光目母亲的去处，结果看到光目母亲堕入了恶道，正在受到极大的痛苦。罗汉就问光目女说：你母亲生前究竟是造了什么孽啊，要受这么大的苦？光目回答说：我母亲生前有一个坏习惯，贪口欲，喜欢吃鱼鳖之类的食物，特别是像鱼子、鳖蛋之类的这东西，个头不大一次能吃掉不少数量，那就是成千上万条。生命啊，尊者您发慈悲，教我该用什么方法才能救度我的母亲。罗汉再一次被光目的孝心所感动，就告诉他说：你可以诚心供养清净莲华目如来。或许还有用光目就照做了，每天敬拜清净莲华目如来。像一天夜里，光目在梦中见到了清净莲华目如来，今生灿烂的光芒照亮了一切清净莲华目如来，就告诉光目说：你母亲不久后就会出生，在你家出生之后马上就会开口说话。果然几天之后，光目家里的一个婢女生了一个孩子，还不到3天就会说
话他悲悲切切地哭着告诉光母说，我前世是你母亲，自从死了以后一直在黑暗的恶道里轮转，所受的痛苦几百年几千年都说不完呀，但是承蒙你的孝心救度，我才能暂时出来。不过我这一世寿命是非常的短，只有13年，死了之后还要堕入恶道中去。光武听了这话之后是非常的心痛，他对着苍天发愿说，十方一切诸佛啊，请您慈悲怜悯我。如果我的母亲能够永不再经历三恶道，我愿意从今天起直至今后无限长的时间里，竭尽一切所能救济超度。3恶道中的一切最苦众生，待所有最苦众生通通都成了佛之后，我才会证得菩提而成佛。这便是地藏菩萨地狱不空誓不成佛的宏大愿景的由来而清。净莲华目如来听到光目的发愿之后就说道，光目，你能够发大慈悲心为你母亲发这么大的愿力，那我以佛眼来观察你母亲的因缘业力，将在这一世结树下一世，他将会投生为梵志，也就是婆罗门种姓的人，寿命为100岁。再下一世，他会转世到无忧国土寿命不可限量。听完地藏菩萨2次前世的故事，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地藏菩萨都是因为要救母才发下宏愿的，所以地藏经也被称为佛门孝经，它也是公认的用来超度不信佛的往生亲人的最有用的佛经。而具体的超度方法我们稍后细说。佛家是十分重视孝道的，孝道也是因果的一种，我们每一世都是由许多因缘合而成的，其中最重要的因就是自己的业力，而最重要的缘就是父母缘。有一句话是，若这世间没有佛，那就孝顺父母，父母就是最大的福。孝顺供养父母的福报是现世报，可以消恶业，纵使时运不济，命途多舛，也能转危为安。说完地藏经中记载的地藏菩萨的2任前世，就该来说说民间传说以及史料记载中的地藏菩萨的原型。根据九华山志、九华山化成4记等文献资料，地藏菩萨在历史上是能够找到对应的真人的，他就是公元8世纪来到唐朝求法的新罗国王，是晋蜀金乔觉。因此地藏菩萨也被称为是地藏王菩萨。新罗位于今天的朝鲜半岛。公元8世纪初，24岁的金乔觉携白犬谛听航海来唐，他法号地藏故又名金地藏是地藏，所以很多佛经中都有谛听2字，它其实就是地藏菩萨的坐骑神兽。在一些地藏菩萨画像中也能够看到谛听的身影。地藏菩萨的原型人悟高僧金乔觉生的是样貌奇特、颅骨高耸，而且力大无穷。有史料记载说他一人可敌10人，但是与其相貌形成鲜明对比的是，他的心性虽然出身王室，但金乔觉淡泊名利，喜欢钻研佛家经典。众所周知，唐代的中国佛教如日力中天，吸引了不少藩属国的僧人前来求法，金鸡豪爵就是其中之一。当他行至安徽青阳县九华山的时候，就被那里连绵百里、挺拔耸起的峰峦所吸引了，于是在山中找了一个洞穴，开始修行打坐一坐，就是75年，直到他圆寂为止。饿了他就吃白土野果充饥，渴了就到山下去找水喝。根据《神僧传》的记载，有一天金乔觉打坐时被一条虫给咬到了，他被吓了一跳，然后就出定了接着他就看到了一位身穿黑纱的妇人在他面前叩拜，说非常抱歉，我的儿子不懂事冒犯了您，为表忏悔，我愿在石崖边画出一条清泉来供您饮用。说完至后，妇人就消失了。果然不久之后，在金乔觉打坐的洞口附近就有一股清泉流了出来。修行几年之后，金乔觉被当地士绅诸葛节游山时发现了。诸葛节觉得这位僧人的生活实在是太过清苦了，就把此事告诉了九华山的山主闵公，号召供养。闵公是个大财主，家财万贯，同时也是一位虔诚的佛教徒。他听说金乔觉的事迹之后，马上上山拜访，并说要布施山地修建道场，就问金乔觉要多少。金乔觉说一片袈裟所覆盖的地就足够用了。正当闵公纳闷了，说
一袈裟地怎么构建道场呢？只见金乔觉就把袈裟往空中一抛，袈裟化作了一片乌云，盖住了九华山的所有山头。闵公见状是又惊又喜，就把整座山都贡献给了金乔觉。这段故事其实在很多史料中都有记载，当时九华山是叫做九子山的，后来世人看这片山峰连绵，就像9层莲花花瓣一般，就改叫它九华山了。8世纪末99岁的金乔觉在九华山圆寂，他的弟子起初把他的色身放入了缸中，3年之后打开发现肉身依旧是栩栩如生，丝毫没有腐烂的迹象，也就是说金乔觉的整个肉身都化为了舍利。如今这具肉身还被供奉在九华山的肉身宝殿里，九华山也被认为是地藏菩萨应化的道场，成为了中国佛教4大名山之一。更离奇的民间传闻是，目前九华山已经发现了14具肉身舍利了，其中13具为和尚，1具为尼姑。而九华山气候比较潮湿，常年降雨量充沛，根本就不存在产生木乃伊的自然条件呀！难道说真的是地藏菩萨的神通所致吗？还有当地人说，每当深夜，九华山的周围就会发出像地狱刑具摩擦般的声音，人们认为这是地藏菩萨又到冥界去度众生了。事实上，整本地藏经有将近1/3的篇幅都在描述地狱的场景，堪称是最震慑人心的佛经之一。在这本赞叹地藏菩萨无量功德的佛经中，佛陀为什么要花这么大的篇幅去说地狱是什么样的呢？只是为了警惕众生不要做事情可能并没有这么简单的。藏经的第5品就叫做地狱名号品，这一品中地藏菩萨解释了千百种不同地狱的名号和里面的果报。比如说拔舌地，遇罪人的舌头会被拔出来，牛会用犁来耕它；挖心地狱里罪人的心脏会被挖出，让夜叉来吞食；还有的地狱里有大铁锅，里面全是沸腾的水，罪人会被丢到铁锅里。有的地狱里是冰天雪地，把罪人的皮都冻得爆裂了。粪尿地狱里则到处都是恶臭冲天的粪尿，罪人在里面吃的喝的闻的都是这些恶臭的东西。除此之外，还有火床地狱、锯牙地狱、剥皮地狱、饮血地狱、烧手地狱、烧脚地狱等等，数都数不清。不光是地狱里面的折磨，犯下恶业的人还会在轮回中受尽报应之后才会堕入地狱。比如说像是偷盗的人，来世会受到受穷受苦的报应；犯不正当淫欲的人，来世会托生为雀鸽、鸳鸯等鸟类造口业伤人的人，会得到家庭不睦、亲属间互相争斗的报应；脾气暴躁、乱发火、伤害别人的人，来世会生的丑陋、四肢偏瘫，或者是残缺打猎，或者是长期杀生无度的人，会得到无端精神受刺激，突然发疯，最终丧命的报应。说不孝顺父母甚至打骂父母的人，在今生或者是来世会得到天降横祸夺取性命的报应。总之，任何一项恶业都是你造下的，因逃脱不了将来的果报。那么有没有什么方法获得解脱呢？还真有。毗藏经第7品利益存亡品中说，人死后7期49天之内是处于中阴身的状态的，此时的魂神孤孤单单、懵懵懂懂的游走在各个服罪审判厅之间，而7期49天一过，他的业报就审定了。所以亡者的亲人需要在人死后7期49天之内为他做功德回向给死去的亲人，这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超度不信佛的往生亲人的方法。那么具体该怎么做呢？如果能在亲人临终前大声地诵念地藏菩萨或者是辟支佛的名号，被亲人的第70、第80接收到了，那亲人过往的罪业就通通都消除掉了，这是最好的。情况如果没能在亲人临终前诵念地藏菩萨的名号也不要紧。地藏经第12品见闻利益品中说，在人死后的头7天内，每天拿着香花灯果、饮食、衣服等宝贝来供养地藏菩萨，诵念地藏菩萨的名号，将功德回向给亡亲，那么亡亲也能脱离三恶道。如果亡亲生前没有做什么恶业的话，那么这份功德将会
增加亡亲来世的福报。如果活着的亲人能够做到3721天里，天天都心无杂念、一心一意地瞻仰礼拜地藏王菩萨的形象，同时以恭敬心、虔诚心念地藏王菩萨的名号达到10000遍，那地藏王菩萨就会显现无边身，告诉活着的人亡亲现在在哪个世界里。倘若再进一步，活着的人能够每天恭敬地念地藏王菩萨名号1000遍，一天都不缺的，连念1000天，也就是念满了100万遍地藏王菩萨的名号的话，那么这个人的余生将会得到地方土地神鬼差的毕生护佑，无病无灾，丰衣足食，各种不吉利的事儿都不会进他们家门了。说到这儿，肯定有很多人都感到不服了，说我去这地藏经怎么听起来就像是诅咒加强行推销式的传教呢？可神奇的地方就在于，很多人照着地藏经的方法去做，还真的获得了感应。凤凰卫视著名主持人窦文涛在《锵锵三人行》中曾经讲过一件发生在他身上的真事儿。他的一位朋友的父亲被医院下了死亡通牒，他朋友非常的伤心。窦文涛呢就给朋友出了一个主意，说既然已经要15功了，那你就不如试试念地藏经回向给父亲。神奇的是，老爷子后来竟然真的出院痊愈了。就是说念地藏经，听说山西还有那么一个小院，就是说那些村民得了癌症、得了绝症，好像就是有和尚教他们念地藏经，据说屡屡有奇效，对吧？好，我对佛教的态度就是，我认为我并不虔诚，我也不真的信，但是对我来说是个实用主义的利用，就是死马当活马医，我绝不骗你。第二天老人家起来出院了，现在还活着，那么医生都觉得，我就说可能会有这种现象，但是确实极其罕见，咱不能宣扬这个。但是世间有巧合吧，还有一位北京的朋友在网上分享了他自己的亲身经历。他说他们家从小就供有菩萨像，但那是他妈为了让他爸升官而供的，所以他小时候对佛教其实并没有什么正信。后来有一次，他在朋友的引荐之下去见了南方来的一位修行师傅。师傅见他第一面时就说：“你念佛吧，你有这个缘分，先念地藏经，觉得内心烦恼的时候，或者是需要帮助的时候，就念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这个圣号。”而当时网友并不太相信，就呵呵一乐，没有太当回事。师傅临走之前还特意叮嘱网友说，遇到困难的时候要记得我说的话。网友比较敏感，就直接问师傅说：“师傅，我将来是会有灾吗？”师傅没有回答，只是说你回去念佛吧。后来时间来到了2012年，那一年网友30岁，身体不太舒服，就去北京三甲医院挂了个号，检查结果显示大概率是癌。网友不敢相信啊，又换了一家医院去检查。这次医生就问他说：“你多大了？”他说：“我30了。”医生说：“那你尽快安排住院吧。”网友是脑子一嗡呀，觉得天都要塌了。他至今仍然清楚地记得那一天是2012年8月13号，因为网友找的是权威医院、权威专家，床位非常的紧张，排了将近1个月才排到。而这1个月期间呢，绝望的网友就请了心经大悲咒，没日没夜的去念经。有一天中午午睡的时候，网友在半梦半醒的状态下，就听到耳边响起了一个非常清晰的声音，说：“念地藏经吧，念了你就好了。”他一下子跳了起来，就开始念地藏经。之后医院的床位出来了，他被安排做各种各样的检查，家属也被叫来谈话手术。当天网友忐忑不安，浑浑噩噩地被推进了手术室。醒来的时候，助理医师对他说：“术中病理显示是良性的，恭喜啊！”还没等网友回过神来，主治医生就来巡房了。他笑着说：“你真的是太幸运了，切开之后我发现那个瘤子已经开始自己萎缩了，20-30年来我都很少碰到这种情况。”后来网友说，迷信也好，巧合也罢，其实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现在好好的，并且感恩一切。还有一位北美的网友在家诵读地藏经的时候，一次引来了阿飘。第一天他只读了一半，就口干舌燥的去睡觉了，结果做梦梦到眼前一片白色，什么都看不见，但是听到大概5-6个人的声音对他说：“你怎么不念完呀？我们都还想听呢。”更多的人是坚持读地藏经之后，发现家庭越来越和睦了，许愿、考学、求职都如愿以偿了。而最重要的是，碰到什么事儿都不感到害怕。
作为感应最多的佛经之一，很多人诵读地藏经都有过各种各样神奇的经历。如果你也有的话，不妨在留言区分享给我们。可是这本花了大量篇幅去描绘地狱，读起来甚至有些恐怖的佛经，怎么就成了众生的许愿簿了呢？结合之前我们讲过的《金刚经》，其实很容易参透其中的奥妙。《金刚经》的核心4想是破除4相，要修得无上正等正觉的话，就要做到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不管是我自己，还是张三李四、男人女人、飞禽走兽、昆虫蚂蚁树、木花草、春夏秋冬、风雨雷电，甚至是时间等一切能被人类六根六识所感知到的东西，都是相而凡有所相，皆是虚妄。简单来说，《金刚经》就是在告诉我们，这是一个虚幻的世界。具体内容呢，可以回看我们之前的视频。那么按照这种逻辑的话，地狱其实也是一种幻象。世上本无地狱，是你的业力所致就幻现。出了地狱，《地藏经》之所以花大量的篇幅去列举地狱中的种种情况，其实就是在列举我们的各种心魔，我们日常生活中的每一天一颗心来来回回不知道在天堂和地狱之间走了多少次。当我们起嗔怒斗争心的时候，不就化生成了阿修罗吗？当我们起嫉妒猜疑比较心的时候，被烦恼焦虑所困扰所处的境遇跟地狱有差别吗？所以维摩诘经说，随其心净，则佛土净天堂，与地狱只在一念之间。回到地藏经的开头，佛陀和释迦牟尼说，被地藏菩萨解救的众生数也数不尽。结合地藏菩萨发下的宏愿说地狱不空，誓不成佛，以及佛家的那句地狱本空，我们可以得出一则预言，那就是所有众生必将得到解脱。所有六道众生都有可能堕过地狱，而凡是堕过地狱之人，地藏菩萨都有度化他的因缘。佛教将宇宙万物众生分为了10法界境界，从高到低，依次是佛、菩萨声闻缘、觉天人、阿修罗人、畜生、恶鬼。地狱前4种被称为4圣，后6种被称为6凡。6凡众生依旧在生死轮回中流转，从名字中就能看出地藏菩萨出与仅次于佛的第2法界。如果我们把我们所处的这个世界比作一场虚拟游戏的话，那么地藏经就是地藏菩萨牺牲了自己的通关机会，为所有玩家配置了一个通关外挂。当我们诵读地藏经，默念地藏菩萨圣号，笃信我们终将被度化时，这个外挂就被默默地启动了。因为我们的意念思想是会与我们所处的这个世界产生链接的。这么说乍听之下非常铭刻，但是我们一步步拆解之后会发现，意识决定物质这种说法也是有一定根据的。根据爱因斯坦的质能方程，物质可以理解为能量的一种存在形式，二者之间可以互相转化，而我们的意念思想也是有能量的。脑电波是有频率的，意识状态不同频率也会不同，而同频的东西也会产生共振。相信很多人都玩过音叉敲击，一排音叉中的一个没过多久，其他音叉也会发出相同的声调。同样的道理，我们的脑电波也会去吸引同频的东西。这其实就是佛教所说的修心地狱为心造，心静了，静就转了。所以说地狱本空，而从这种角度来说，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是自己的地藏王菩萨。好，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节目见。